拉利呀、老板娘怎么了？啊，我这个车子最近开起来踩刹车是非常响，嗯，你这边能解决吗？我看一下。我看一下。老板，你这个是碳陶盘啊？最近踩起来感觉特别响。啊、还有就是我这个车子跑高速时开到100多吧，方向盘在抖。老板，你这个抖动不一定是跟盘有关系啊，有可能是轮毂的动平衡问题，具体要检查一下才知道。那我们一起试个车。可以啊。你来开吧。好。哇，这刹车，老板，你这刹车特别响啊！对啊。尖叫啊！老板，你看这方向盘抖的确实很厉害，自己在晃。这是什么问题导致的？具体要回去检查一下，看一下轮毂有没有变形，平衡有没有差。正常都是这两个问题导致的。您下车吧，我检查一下。倒档在这里，按一下；一档在这里，拨一下就一档了。来，先往前开，我听刹车的异响在哪里？到。拉一下 boss， 哎，检查一下。耶！哎呀，老板，你这平衡差的有点多啊！看一下，倒立是还可以，看一下轮毂有没有变形啊？轮毂是没有变形的，4个轮毂都没有变形，但是平衡都差特别多，而且有一颗倒立需要调整。那你们这边收费怎么收的？一个轮毂300，4个1200。一个轮毂300，外面的店一个轮毂做一个动平顶多也就50块，你们这边怎么收这么贵？老板，设备不一样啊！你看，我们就说这个夹具，这个夹具都能买外面一套设备的，更何况你都开法拉利了，你这个轮毂在外面别人敢拆吗？是不是？也是，是吧？但是感觉你们这边还是有点贵。老板，你放心，在我们这边消费绝对让你物超所值的。老板，你看一下贴了什么平衡块，这里贴一块，这里贴一块，就是外面路边店随便搞。兜率比较高。OK。看着还行，打磨一下左右对调一下。